对啊，无啦，对啊，啊，你出来散步？无啦，遐好命，你即嘛叫伊万乱要骑脚啦，叫我坐着车坐去东港啊，真无简单，毋过搁转来遮。哦，是安尼啊，啊，一人你放假呢啊，啊，你要怎啊？歹势呢，我搁有代志，我无时间甲你开讲啊。吼、哦，你明明咧只念念无代志，坐坐只害害，你甘咪讲无时间？你这无穿制服啊，对不？你若是穿制服，你伫咧巡逻啊，啊无就是指挥交通啊，你即摆都无啊。我知，你凭啥物好康惊我知影对不？无啦，叔啊，我即摆哦当咧办案啊。哦，我唔知影即摆警察伯伯办案遮严的吼，第一只呢食胖配滚水安尼害害啊，直煞办案咯。你还有亏无啊？我原来你咧上班好无？遮严。叔啊，是真实的，我即摆哦当咧装头牵车的贼啦。哈？等一下，陈老，差你多啊！我都无看呀。啊，差有几人？也唔知呀，唔知呀，唔知意思哦，代表讲有可能一个，无可能一百个哦。啊，若一个你敢顶无去反正赢，啊，一百个免啦，甲配出来甲你淹死啊啦！袂用的，我即摆叫你同事来。哎，进啦，进啦！少年，拍谁啊？刚弄着呢。哎，无哎，少年，你要倒啊？无啊，我来啊。唔好啦，今仔日办案莫过啦。办啊？还是办什么啊？我掠贼啦！啊，万一哦，等下发生警匪枪战，啊，你带你啊，叫有带着免啦。迄狗屎拍无土的呢，莫过啦。好啦，谢谢。没啦。戆面戆面，老伙仔叫你一名，你知影无啊？我唔知派出所电话到底靠谁？继续搁打电话啊，互因一挂朋友甲同事看伊有去因家无？我甲阮新妇哦，因伫遮坐一暝啊，你敢知？啊，拢也无消息啦。讲我负责囡仔，要出力，免交代一声，害大家几大天为伊一人咧烦恼啊呢。我昨有去派出所找因主管啦，因主管有对我讲啦，讲甲下仔阿云啊，还佫无转来哦。伊会派一挂同事去四处甲找啦，我相信讲吼，真紧就会找到。我知啊，头拄因主管嘛打电话给我。啊，你都唔通无白想呢，身体家己都要保重好。你即摆是有心地的哦。我相信讲吼，人伫咧讲吉人自有天相啦，阿父绝对袂发生代志。少年人哦，就是点仔刺激尔，还佫遐尼想袂开。算什么查甫囝？你这只狗哦，干呢后都脚床后都在咧吵啦！你若有法度听阿父啊找转来时，你看要安怎甲拍，安怎甲教，安怎甲骂，你做你甲骂啊！阿芳诶，哎，怎啊？我然后挂电话来给你无？无啊。啊，搁有打电话来？无啊。哎，较济较济啦。较济啦。怎啊？啊，你先安来找恁初几啊？找迄只来啦？透早就出门，甲我讲要去办乱买猪脚呢，啊！即摆过头，我阁无看人呢，我煞袂烦恼哦。哟，啊！你从遐桥到袂是，甲迄猪脚行了啊，所以唔敢转去啊。三不着音啦，人都要抽你讲啊！哎呀，五二节叫你赶站去送人，啊，半路共食了了，阁爱食。妈妈，迄过月甲伊莫讲啊。哼，我阮想，食甲鬼火的人啊嘞，
代志拢袂交中的，真系气死了。石华，免紧张啦，恁就回来啦。石华，啊，你是摕偌济钱哦？恁找袂啊？1000块啊。1000块？哎呦，一定哦，辛苦钱哦，走去磨灰的啦。我也著知哦，啊，查甫人哦，辛苦都袂当互地钱啦，辛苦老钱变鬼变怪，乌白来啦。妈妈，可不要用迄种人啊，你莫乱讲啊。什么你乱讲？啊！无你上家保证讲，从尾啊，即届袂出一个。怎嘛？啊！你也伫遮啊？我就咧找恁叔啊。你有啥代志咧？在香港？我咧找阿虎啊啦。阿姨啊，阿虎敢有来恁遮？无啊。队长，阿虎先生，煞毋知吼，伊个建国台啊考无着啦，啊全失踪去啦。啊！迄种哦，阿姨竟然会迄种哦，遐奇怪。哎呀。人家那嘛是百姓啊，失踪去，啊那拜托警察去找，啊即马警察失踪，是要叫啥去找啊？嘿，啊后外这囡仔咧乖乖啊咧，哪有可能为着讲建国大学考无着，啊怎失踪？我嘛唔知影啦，啊昨规暝拢无转去咧，连电话嘛无卡啦，啊因厝的人吼，即马咧烦恼甲啦，啊无安尼啦，你若看咧吼，麻烦你甲阮通知一下啦，吼，我过来把有找看卖咧。好啦好啦，可惜你啊。我无在啊。我们来整容啊！哎，现在来接人啊！今日什么日子啊？那一个人拢失踪去哦！哎，啊，我这囡仔老实去考伊，我看将来一定会奖金。啊，假无缘无故发生这款代志，到底是走倒去？这囡仔我是真介意，无论一挂害群之辈，一挂警察人，拢做一挂社会败坏风气，勾结啦吼，包商包盗，做一挂非法的代志。亲像这款人哦，迄是做工啊，实在吼是最见小事。哎，哎，猫嘞！哎，你干这个皮包啊，娘哟！啊娘喂，出300块。阿三啊，这个比迄个较俗，20块尔。我20块就爱拍破啊啦！我破到二十股都无发现嘞。我跟你讲，全屏东县市我上善车嘞，你碰唔着人，啊要碰嘛碰一个较好个，碰我无好，碰我怎还？你掂掂啦！阿芬啊，这个插头嘞！哎，啊你两个这么少年，想要做这种歹代志，你敢唔知恁头牵车搁压人，这款这重个罪，你紧甲我放开啦！甲我去自首，我相信哦，法官会甲恁侦判轻个啦。会惊未？警察伯伯徛你面头前呢，莫遐白忙啊！紧放阮走啊！啊，若无你代志大条哩呐！你放心啊，阿文啊，这两起是要处理啦。这若是警察吼，若伊放走吼，咱就要家己找麻烦啦。啊，警察哦！哎呦，我唔爱伊呢，我唔是警察，啊，你先放我走吼。你掂掂啦，阿文啊，这个老的。看来皮皮啊，可能是处长还是总长嘞？我唔是啦，我是一个可怜的老伙仔啦，我找迷糊，唔捌字，我是要到做组长啦。我来再做组仔头，我来拍破啊啦！放我走，我无啦。放你走，互你去报案啦，我无你笑好。喂，林阿大，我阿三啊，吼，阮两个拄仔遐面出代志呢。喂。喂，啊电话中听无啦，拜托你来一撮啦，啊看这代志要怎处理啦，好无？喂，哈，对啊，啊对啊，山顶破厝啦，哈，啊紧来啦，哦，到我倒来，应该是惨死。既然伊那个有老大，我想这一定是一个窃盗集团，我一定要想一个办法，把拢总抓起来。想要破获这个窃盗集团，兄啊，阮初辈啊有去找你无？真久无甲你联络啊，无啦，无啥物代志啦。啊无，伊若有去找你，还是你若有看到伊吼，叫伊紧转来嘿。嘿，拜托你，好好叫查你吼，歹势。喂，三弟几个呀？
查某上去找你无？无啊，啊都透早出门哦，到正时还袂入门呢。嘿嘿，啊不你甲我斗注意者，啊若看到伊哦，叫紧转来，是敲一通电话嘿。好好好，好谢谢。买一个猪脚买到正时，是胖见伊哦，这比啥棒啊！怎啊？啊，厝边你先转来未？嗯。也未啦。啊未哦。哎呦，讲到这个粗皮啊，实在有影愈来愈不是款啦。即马转来哦，若无好啊，假死一个袂用的。凤凰诶，阮粗皮啊，正是恁阿娘。你讲的啥物话啊？阮粗皮啊，正哦是好心哦替你买猪脚呢。你不但无感谢，我遐差猪脚都你烧到过分啊你。哎呦，我即马是替舅阿伫咧愤慨啦。做翁的人啊，规工安尼哦，趴趴走啦，啊，放某踮咧厝咧烦恼啦，啊，就算讲伊即马把猪脚赶转来啊，嘛拢臭酸伊袂食哩啊啦，互人烦恼无担心，啊，搁拍算物件，安尼免无？好啊啦，爱抱的，啊，你是四界拢找有鸟着无？你找恁鸟也找无哦？有啊，啊，阮鸟有可能去的所在哦，我拢找过啊啦，一四界拢去问哦，嘛无伊的消息啊。阿婆，我出国这段时间。恁遮阁有交什么朋友？有啊，阿丽嘛甲说明啊，我拄则我有去拖车场啊，因讲这个也无去啊啦。怎样？食愈侪话，方愈操烦，愈烦恼啦。阮遮啊，虽然有较散一点啊，嘛无可能散到这个地步啊，对不？哎呀！臭婊，你上敢袂去互歹人掠去？啊，再去互人哦！你莫后白讲啦！我哪有后白讲啦？人咧讲哦，歹年当搞笑人呢。你袂记诶，顶过我是去互迄痟诶，甲地暗骨啊地啊咸要死咧。凡正哦，错不了你送出去，互你当落去痟诶咧。就算讲无去当落痟诶啦，无定吼是去互迄山鸟仔弄着咧。哎呀啦，惨啊啦，安尼凶刀去痟啊，要安怎啦？好话啦，哦，你较咸诶哦，哈，开嘴哦，无一句好话啦。哎呦，我即摆哦是咧提醒足安尼。是讲哦，万不能哦，错不了你送哦，若真生发生什么代志哦，你哦着爱面对现实嘞，爱心较开个，较坚强个呢。少啊，你放心啦，错不了你送啦，真是有三长两短吼，我会永远哦陪伴在你个身躯边啦。哼，三长两短是你啦。阮这个哦是大善人啦，天公哦疼好人啦，伊绝对无代志，一定会平安倒转来啦。我嘛是希望安尼啊，啊不过迄代志是足歹料个呢。你无听人咧讲，人讲人算不如天算咯、喔。啊，无安尼啦，我明仔载吼来去二龙神君庙吼，啊来去拜拜吼，啊求一下平安的，啊神算甲抽一下签诗就知影。笑啊，安尼你就免烦恼啊啦吼。哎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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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鬼妹，你吵什么火啊？我甲你讲啊，这附近啊拢无人啦。你安尼喊甲闹破去，啊无人听有啊，啊无人要救你啊，你是咧？嘿，少年仔，其实你有想过无看？你甲阮掠来遮哦，你看，这警察啊，警察无可能替恁去抢车，啊我老伙啊，我无替啦，替恁去偷砍车啦，啊你规个放走好无啊？头脑大了，再搁做决定啦。少年人爱有家己的想法啦，万项代志啊，恁老大决定你才敢做，啊，你这当时还敢做老大哈？哦，你真啰嗦呢，昨昏吵到即摆，你若收过笑哦，将你手机看起。这个一定对，如你啰嗦，等下用个手机看起。来过来过。你人民保姆，你警察伯伯呢？你赶紧想些办法，快脱身未啦？有啊，我想办法啦。我拄在想要把手铐拍开啊，拍开未啦？啊袂啊，我是卡病。哪里啦？去阿桥阿桥，啊警察那阵，我行者迄个铁栓落来，啊落去免捡起来哟。啊，咱大家是免哪捡啦？哪个捡起来？你免捡。含我嫌你作吵，我伫讲，你先困。啊，等者我手甲拍开吼，我叫人甲你叫。
真用得啦。唔得啦，多谢你。真歹势啦，为着阮后生的代志吼，搁予你走一撮。王太太，你唔通安尼讲，这样代志我也爱负责任。想袂到阿父啊，平时做人哈尼热诚，哈尼负责任，竟然为着这种代志这么失职。阿父啊，这个囡仔吼，伊就是将着这考警官大学这个代志看了伤重啦，所以考袂掉吼，啊才会安尼这么失职啦。主管啊，这种你唔对啦，啊你若无代无志，就提成绩单给我看，你也莫提成绩单给伊哦。今仔嘛未发生这种代志，念得较高啊！人主管在讲话，你唔着莫插嘴。本来啊，我也有考虑讲这样代志无必要知影，啊，不过阿能较捌毛芳啊，早嘛爱互知，晚嘛爱互知啦，所以我才将成绩单交予伊。啊，可是伊看到这成绩单哦，唔知人阿煞无去。你点点啦，对我讲，对我讲，点点无人讲你迄口啊。普通时啊吼。我视觉差，无甲伊心理辅导做好好啦，今仔才会发生这种代志啊！我已经有交代派出所的兄弟啊，大家较顶真嘞，较认真去找，相信真紧就会当甲找到转来。哎，主管啊，还是讲发生这种代志，你敢有需要爱甲分局报备？这两天是阿父的放假时间啦，若无发生啥物重大的代志，还阁唔免予丁氏知影。阿君啊，你放心啦，阿父啊是一个巧巧囡仔，相信袂去做啥物戆代志才对啦。我知啊，多谢你。就是阮若要紧哦，要找八号分机较紧啦。八号分机，迄八号分机是咧掠凶犯的呢。阿父啊，伊是警察，因为考警察大学才无聊，啊才走出去的。伊都毋是重犯，讲都要报八号分机。啊，不过有足侪人难。闹代志拢找八号分机啊！好，你掂掂啦，一日敢唔敢来想迄有空无顺的啦？你无听主管直直讲，人伊即摆叫派出所遐兄弟哦，出去倒找啊！我相信讲一定会找到的啦。主管啊，我干阿父啊，这个后生尔，假使讲伊若发生啥物代志吼，我嘛唔知要安怎才好。阮新妇即摆，我倒来顾囡仔伫咧，你看阮安尼是要安怎？王太太。你放心啦，我甲你保证，这项代志我已经尽全力落去处理。无错啦，有听到无？人主管哦，伊都讲哦，要甲你保证将阿父啊找出来，你都免阁伤心啊啦吼。哎，你安尼哦，叫我讲倒来找，快快等啦！啊，这囡仔已经一暝一工无转来啊，啊，你是要叫我等到什么时阵，才会当看到我的心肝囝？